安娜，这是我特别替你煮的咖啡，你啉看卖，看你有介意无？既然我答应对你回来，迄就代表讲我已经愿意原谅你啊！啊，你搁安尼甲我款待，袂输我亲像只饲份人共款。我知影，互你真委屈啦。我有讲过，我要好好补偿你，我就一定做会到。正好，你有听到无？恁爸讲吼，伊一定会好好补偿我。你爱替我感动恁爸，袂当互伊搁欺负我哦。阿姨，你放心啦，阮爸一直是一个讲会到做会到的人。我当然嘛知影细昌是一个讲会到做会到的人，也毋过伫咧这个厝内，更加了解细昌是无够的。佮我甲妍希的心抓掉咧，安尼咱一家人才有机会会当一家好乐啊！安娜，我相信，即个伊若愿意动用关系救妍希出来，以后啊，伊对你的看法一定会改变。咁安尼，也毋过我会认为，即摆毋是救妍希出来的好时机啊！阿姨，你讲这句话什么意思？是啊，你即摆唔救伊，是要等何时？细昌，我知你疼惜妍希，以后王家所有的一切嘛拢是妍希的啊。也毋过最近妍希惹上侪麻烦啊，迄就代表讲伊是一个做代志无顾效果的人。若是伫咧还未想通进前就放伊出来，伊真有可能会为了拼一口气，会搁较冲动。伊会想要摕王家的财产去甲司法拼输赢。若是搁闹出搁较大的代志，安尼就真正歹受煞。拼输赢，妍希是要提啥甲司法拼输赢？以我对妍希的了解，伊是一个自尊心真强、无愿意认输的查某囡仔。即摆检察官想要替吴嘉文讨公道，伊一定袂甘愿的。你想要伫咧这段官司内底全身而退，镇压伊上万分的吴嘉文，伊会安怎做？伊即摆有钱，伊一定会想办法，想要买受犯意内底的人，偌罪无罪判决。也毋过，犯意内底的人敢有遮尔简单去人买收？这件代志若是逼空，妍希的罪愈重，到时阵就算讲我出面，嘛无一定会当救伊出来。所以即摆上好的方法，就是你好好考卷妍希，爱伊牺牲认罪。真哪有可能啦？你拢无听到伊伫咧法庭上甲法官呛声迄个模样，伊甚至坚持讲吴嘉文的痴迷啊是伊的报应。那安尼，只有一个方法，会当阻挡伊继续犯错，就是暂时断伊的根源，甲你登记互伊的所有财产全部收倒转来。伊若是无钱，伊就变无网啊！这个罗安娜说一大年，总算是讲出伊的目的啊！我反对。你反对啥？敢讲你认为妍希即摆我到冷静面对家己的困境？爸才拄甲财产过互妍希，你若是因为烦恼妍希会当乌爸母，就安尼反起反倒，甲财产收倒转来。我是惊你安尼做，颠倒会互妍希的情绪失去控制。就算讲伊会失去控制，伊手头无称纸，伊嘛变无网，嘛袂去伤害到任何人啊，敢毋是？而且我拄则嘛有讲过，这只是暂时的。等妍希若是改过自新了后，这个财产同款嘛是伊的啊。啊，毋过世昌，你感觉我会建议安怎？这世昌，我知你真为难。讲起来，我嘛有责任啦。假使讲我若会当处理我甲妍希的这段关系，
袂互伊遮尔封闭我，遮尔讨厌我。你嘛袂为着顾着恁爸仔囝的关系，遮尔着急，甲王家的财产全部拢登记互伊。也毋过，这个财产最后是会帮助妍希去得到安全感，替伊铺未来的路，还是讲会起来当做庆忌伫乌白大乌白写，就要看你的决定啊。安娜，你的顾虑是无毋对啦。我等妍希倒来，我会好好甲伊讲。若是等伊交保出来，用钱去运作的时阵，一切都袂赴啊。但我即摆上解重要是先甲人救出来啊！细昌，你即摆心若是无较强咧，将来是咱一家伙仔做阵你食苦。我是真心为着妍希好，我无希望咱这个家搁受着什么风波啊！我毋知会冒着你是妍希提出这种建议，你好好想清楚啦。等你考有了后，再甲我讲。我先入去休困啊。还阁有啦，我歹听话讲伫咧头前，恁钱是有一天会用完的。我无得保证，我是毋是会当甲妍希救出来，你要有心理准备。爸，我看阿姨的意思是，恁若无愿意甲过后妍希的财产收倒转来，伊就无愿意救妍希安尼。啊，毋过这应该是两回事吧？这是我甲恁阿姨的代志，你莫伫咧遐查天火岛啦。好啦，那不然先来上班啊。